这群象呢是在没有做好准备的情况下，实际上是带着这个首领带着这个象群在漫无目的地走，是一个小概率的这个突发事件。刚才也看到了，这几天观测到，就是现在这群象仍然是没有目标和目的的在行走。当然了，在我们人的辅助干预下呢，它调转了一些方向。这群象呢，一开始是16头，那么后来生了一头小象，一共17头。但是呢，在中途呢，有2头象折返了。据我了解呢，这2头象是公象。那么现在呢，又有一头公象离队了。所以现在看呢，这个象呢，这个离队呢，也是没有目标的。是在这边抓鱼，对对对。那你会害怕吗？不害怕，他也没有什么反应，他就是把头抬起来望一望你，他就慢慢悠悠就走了。
Oh.